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小故事大启示。我是丁元凯，双鱼座，单身。接下来的时间要跟各位分享一则幽默的笑话。有一天，一位知识渊博的学者来到了江边，请船夫划船载他过江。搭船的途中，两人闲聊着。学者问船夫：船夫先生，你学过文学吗？船夫回答道：没有啊，我连字也不会写。学者叹息说道：那你等于失去了1/4的生命，真是可惜啊。那你学过科学吗？船夫笑着回答：科也没有耶。学者再次叹息说道：那你已经失去了1/2的生命了，真是可怜啊。这时忽然一阵狂风吹来，江上激起了一波大浪，打翻了船。学者与船夫双双落入江中。船夫将头探出了江面，向学者问道：学者先生，你学过游泳吗？学者挣扎着回答道：没有啊，我不会游泳啊。船夫叹息道：那你即将失去所有的生命了。